棵干枯的草，它已经死了100年，名叫复活草。从它的名字可以看出，还能起死回生，但必须满足天时地利人和。现在便是它重生的第一步。它借助沙漠里的一阵强风拔地而起，在狂风中开始了它的求生之旅。借着风力在沙丘之间翻滚前行，不管是在高高的沙丘，还是摔打在坚硬的岩石上，都阻挡不了他前进的脚步。他知道，每一次的翻滚都可能是一次重生的机会。他没有明确的目的地，只是期待着雨水的相遇。面对1-2年才下一次雨的撒哈拉沙漠，这点水足够了。遇水的复活草就会迅速吸收水分，就像是正在起泡的茶叶在缓缓舒展开。由于复活草的体内含有丰富的糖基海藻糖，当水接触到枝条时，它便会锁住比自身重量重数百倍的水分。但现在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。如果它想要繁衍后代，那必须在枝桠重新干枯之前，得到一场酣畅淋漓的大雨。经历了上百年的等待，它终于迎来了重生的所有条件。偌大的雨点拍打在复活草上，会将枝条上的种子击落在地上。吸收完足够多水分的种子，将会在几个小时之内破土而出。它们必须争分夺秒走完这短暂的一生。在太阳把沙漠完全烘烤干之前，它们必须迅速完成开花，并孕育出只属于自己的种子。正当它们风华正茂时，就被烈日夺走了生命。但是它们的种子将会继续得到保存，等待着下一次雨水的重生。但它们可能会在这里躺上数十年，甚至上百年。